会拍出好像被丧尸追的感觉，好像Train to Busan这样。This whole set was taken from a decommissioned plane. 新加坡我们有差不多20家店了，然后也刚刚在马来西亚和阿联酋开了1家店。这边进来，我们就是一个米色的一个复古电梯的房间。然后这种复古的门其实现在很不常见，我希望给他们可以完全的在里面沉浸式的有这样的一个体验。无论去外国或者是在新加坡，我一看到大头贴我就一定会进去拍。Hello， 我是 Rachel 邱凯欣，我很喜欢拍大头贴，目前我已经拍了120张大头贴。第一样东西我看的就是它的主题，好像鱼缸奖，那个是蛮特别的。我最喜欢的就是 American Diner 的那个主题，这个地铁的也蛮特别的，好像 Train to Busan 这样。20岁的邱凯欣，闲暇时爱和朋友一起拍大头贴，定格青春笑容，2张4个照片，大约10元。与朋友平摊是一种经济实惠的消遣。自2022年以来，凯欣已经拍了120张照片，花费大约1200元。我觉得灯光很重要，因为我就是花钱就是要拍好看的照片嘛，就如果看不清楚，那我拍来干嘛？自2019年起，新加坡掀起了一股大头贴热潮。根据联合早报从不同网站汇集的数据，目前全岛已经有22个品牌的超过70个大头贴拍照亭，场景仿照真实的地铁车厢、电梯、自助洗衣店等等。究竟这些日常场景有什么魅力，让年轻人更倾向于花钱拍大头贴，而不是使用手机拍照呢？因为我们这个年代大家都是用手机拍照，就没什么特别吧，拍了就在手机，也不会特别去看那个照片。然后呢，如果你是去大头贴拍的时候，它印出来那个照片可以收藏，就好像可以摸得到那个照片，就比较特别啦。有时候呢，好像我在外面拍照的话，就会有很多人一直看住我，就弄得我很尴尬，就不想再拍照。所以可能是因为这样，所以大家都会想要去大头贴拍，就是因为遮住，没有人看得到，就可以自由自在的拍照。有时候拍出来的照片很好笑，因为就是可能会看到，这个谁谁谁没有准备好，然后就是很搞笑咯。2022年，当我从理工学院毕业过后，去韩国旅行，然后在逛街的时候体验到这些大头贴的店，几乎每一间店都有很多顾客。从中学时期就尝试创业的许瑞恩，深信这种新潮的拍照方式也能风靡新加坡 Z 世代。回国后，他创立了自己的大头贴品牌。When I had the idea of starting the photo booth, like even though I had savings, but it was like limited, I decided to approach my dad instead. He has been doing his own F&B. Even though he was like quite skeptical, eventually he decided to support me. At the start, we weren't really close because my parents were divorced. Yeah, it's through this like business we managed to like reconcile. I would say like our relationship improved, like our bonds closer lah. 其实大头贴就是在我小的时候，可能10年、20年前，我就已经自己拍过的东西。但是我觉得现在是有一股潮流，是复古的潮流，就是它是在形式上有变化，它是在主题上有变化，它是在慢慢更贴近现在的年轻人。通过这一个大头贴，然后你可以和你的朋友和你的家人一起度过一个不一样的时间，然后你收到这样一个纸质的照片的形式，你可以放在任何的地方，你可以放在你的手机背面，你可以挂在你的包包上，你可以做成一本相册，你的心灵上面那种情绪，给你情绪上提供的那一种价值，我觉得这个是它特别的地方。热爱摄影的钱梦苑在关闭疫情期间萌生创业念头，创办了自助摄影棚。2023年，他紧跟大头贴风潮，将事业版图延伸，打造出复古风格的拍照亭。最早的一间店开始
一直到我们最新开的 Manor Hotel， 虽然都是在同样的地点，但是它的大小会不一样，包括租金啊，包括你的装修的成本，包括我们每一间房间的布置，它都会有很大的差异。如果从 Manor Hotel 来讲的话，我觉得我们的成本至少可能有6个 figure 这样子。我们从6月份开业嘛，一直到现在，我觉得整体的状况是 OK 的。我希望是在大概6个月到8个月这样子的时间吧。开始的时候我们是投资75000新币，然后在6到9个月内就拿回了成本，就开第2家店。到第4家店的时候就投资了比较多，因为我们租了一个2层楼的 shop house， 然后也有带进来新的主题，好像电梯的主题。现在我们开的每一家店投资都有超过10万，然后翻本的时间也是差不多6到9个月内。现在新加坡我们有差不多20家店了，然后也刚刚在马来西亚和阿联酋开了1家店。Solar Studios 的照相亭投资约40%用于设备，30%用于装修，租金占25%。部分机器从中国进口，摄像设备则在本地采购。我觉得最大的挑战是把清洁和整齐搞好，因为我们的店是没有什么员工，然后到晚上的时候会有一点乱，很像地板很多头发，有一些顾客会把道具留在房间里面。布景方面，我们最注意的是安全，因为我们的顾客，我们知道他们会有一点出入。我们的电梯和地铁主题都用真正的 stainless steel 来做，因为会把比较完整的感觉带出来。如果我特别喜欢那个主题的话，我就会一直去。有一个是洗衣机的，那个我就有拍过蛮多次。如果是比较 retro 怀旧的那种 theme 的话，我就会穿比较复古一点，就会比较搭那个主题。如果是跟不同的朋友去的话，我就会看他们要穿什么，然后我就会跟他们穿一样的，拍出来的时候照片也会比较好看一点。随着大头贴的盛行，竞争越来越激烈，商家得不断创新，为拍照亭增添新鲜感，才能吸引顾客。开新店的同时，我们就有在想要怎么样做新的东西，包括出个性化的边框，然后提升不一样的打印的媒介。一开始是纸质的，然后差不多2022年还是2023年的时候，我们推出了透明的，它是一个很像以前你去用胶卷相机拍的那种。然后另外一个方面就是推出限定的季节的这些主题啊，然后背景啊，然后包括滤镜啊，好像加一层那种雾面的那种，就会让你觉得哦，我是在一个好像云后面的那种感觉。我们也会跟客人去聊，就是说到底是你们会觉得什么东西吸引到你，什么东西哪里没有做得特别好。比方说快要到圣诞节了，快要到 Halloween 了，我们会想要说哦，出一些不一样的装饰，然后让大家有那种氛围。我觉得就把自己搞好，剩下的给顾客来决定，专心在我们的品牌和我们的主题。我们每个月都会发出新的相框设计。第二个方法是在想新的主题。在今年6月10，我们做了一个 pop-up event 在 Gastrobeats， 我们开了新加坡第一个美式参观主题的大头贴。大头贴已经成为时下年轻人的热门消遣。这个潮流能否持续下去，并吸引其他年龄群的青睐呢？我觉得大头贴的趋势还会继续下去，但是我们不会在新加坡开很多店了，是因为新加坡的市场只有这么大。我觉得最大的成就感是在顾客的笑脸上，因为我们可以帮他们拍下来他们的回忆。对我来讲，我会觉得这个东西其实是一个应该会被大众可以接受的东西，就是不管是任何年龄层也好，不管男女也好。这我记得有一次非常清楚，是一个应该是 Gen Z 没错，应该很年轻，他是带他的阿嬷来拍，
然后我就有看到他们的照片，可能家人真的没有拍过这种东西，从来没有听过这个东西，但是因为这样一个体验，他会觉得哦，我在那短短的可能5到10分钟里面，我会有笑，我会有到比较搞怪的表情，我会很珍惜这一段时间。它不仅只是那一张照片，它是那一段5到10分钟的记忆，那个是没有办法去用语言去描绘的那种比较喜悦的一个感觉。